盘点美食博主的钵钵鸡图鉴：鲁辣辣的川味盛宴，红油浸透的金针菇吸饱汤汁，脱骨鸡爪爽滑 Q 弹，福袋也有爆汁。真香，真香！大肠头、象拔蚌，大号北极贝，先吃哪一个呢？肥肠钵钵鸡。海鲜猎奇小姐姐，大肠头处理的毫无腥气，象拔蚌和北极贝做成钵钵鸡，这波跨界混搭我给满分。真香，真香 ！Hello， 今天吃红油钵钵鸡。小秦的豪华套餐：肥牛全裹满芝麻，虎皮鸡爪先炸后卤，毛肚脆嫩的能听见咯吱声，嫩笋尖永远是点睛之笔。这小龙虾很肥，真香，真香！胖妹的丸子狂欢，鱼子福袋，爆浆芝士丸、龙虾球，火锅店的半壁江山都在这一盆里翻滚。蒙古鸡爪，竹笋，爆汁，超级大的福袋。真香，真香！小胖姐姐的脆爽宇宙，每口都自带 ASMR 音效，耳机党深入。真香，真香！感觉猫猫特别喜欢吃章鱼足啊！今天居然把章鱼足做成了钵钵鸡，看着就巨好吃。